今天要走去哪里？满月园。到终点站。满月园在折返。走到终点站。没有，不要。预计5个小时来回。加船，后壁迄个加船，我去迄个后壁迄个，就爱安尼，我爱查到。今仔找阮头家娘来体验一下。找阮头家娘来健身啊！来减肥。转去看会减。莫讲健身。减2 kg 啊！直接讲减肥。再搁一个便所，便所我侪哦。哇，这真正有凉哦！当你规身躯乌阿妈看会到什么物件？哇，超舒服的。是这个地板落雨啦。对啊，不够干。不够干。这冬天来应该很干。冬天来就很干了，夏天会有西北雨。西北雨。看到一颗熊石啊，很大颗，家己的毛熊石啊，上面的那个叫什么鸟？不知道哎。斑鸠。咕咕叫，咕咕叫。是斑鸠吗？哇，拢无人啊，无人行到遮来，真正讨厌。唔知有猕猴走出来。
到这里不会吧？你好，直播啊？没有。好凉哦，那个水迄个我起来迄个。哇，好凉哦！这边好多水哦。因为我去看有凉哦。一定没啊。抓看螃蟹吧。不要。快走完了。东满步道快走完了，对不对？哪里？你有睇下看迄个阿婆啊？你还会赶去买面？嘿，真厉害，可能常常咧行好，直直吐气咧，家己一个咧。我这无通插一支哦，就直直行落。安尼就说。伊就落到我插着我的骹。呀，又搁好行啊！你有看？这是啥？枯木。我有闻樟树的味啊！樟树，无嘞。哦，我的汉龟。
即摆伊个行这白白咯，吼、还没等你也有在海，好嘛？有下坡就有上坡，没有，上坡就有下坡。汤仔的上坡比较多。来到一个平原而已。我刚刚来去捡迄个雪见，好，雪见，带狗来。你去笑，阮爸去爬过啊，雪见。我无爱。正车顶的时阵，我是讲遐大呀。暑假刚来对雪见，哦。哇，你看这遐平，这是毋是车就会当开来？明明这层刚来对，我毋知。若要去就去住民宿，啊嘛袂使到咧吼。林明志啊，林明志伊爱上班啊，啊，恁之前边上班，伊用请特休啊。啊，恁林志嘛特休啊，恁哪会使安尼？你爱尊重伊家己决定。我是感觉伊是无要去。人伊拢好欢有看了无？我带伊出来瘦身啦，讲个伤大声。减脂，好不好？减肚啦，减脂肪，减肚，对不对？消脂啊，现在要行东满步道，行到满月岩，明白？放狗屁。放狗屁。就是这里。这里吗？这里啊，三个叉。阿妈四给嘛，三个叉。是，来拍一张。